弟兄姐妹平安，我们一起来思想弥迦书第四章。末后的日子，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超乎诸山，高举过于万里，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必有许多国的民前往说，来吧，我们登耶和华的山，奔雅各神的殿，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我们也要行他的路。因为训诲必出于锡安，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他必在多国的民中施行审判，为远方强盛的国断定是非。他们要将刀打成犁头，把枪打成镰刀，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他们也不再学习战事。人人都要坐在自己葡萄树下和无花果树下，无人惊吓，就是万军之耶和华亲口说的。万民各奉己神的名而行，我们却永永远远奉耶和华我们神的名而行。弥迦书第四章的一到三节，同时也出现在以赛亚书第二章的一到四节。弥迦跟以赛亚都是同一个时期南国的先知，我们不太知道啊，这一段信息啊是谁先领受的启示啊？当然有可能神同时啊启示给这两位先知哦，但是我们想说，两位先知都有啊把这样的一个启示告诉百姓，代表这一段内容是非常重要的哦。虽然是一样的内容，但是如果放在弥迦书和放在以赛亚书的脉络里面，又有不一样的一个重点让我们去省思。在弥迦书的脉络里面，因为在前一章第三章，上帝认为如果假先知跟不公不义的领袖再不悔改，这个国家要因为他们而灭亡，耶和华殿的山会成为荒凉。但是呢，第四章这边却说，但在末后的日子，上帝要重新复兴耶和华殿的山。耶和华殿的山啊，其实就是圣殿山，不是很高，大概750公尺左右海拔，它周围很多的山环绕它，都比它高。但这边却有一个属灵的意象在里面，在末后的日子，耶和华圣殿的山要比所有的山都还要来得高，还要来得坚固，代表这个他超过其他的势力，超过其他的能力。因为山在旧约里面常常代表力量跟权柄，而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啊。这个流归，他是在讲这个水从高处往低处流，一种啊自然的现象，一种再也自然不过的趋势。而万民，就是说除了以色列人以外，万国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其实是爬山啊，是从低处往高处。但是呢，那个万民的心中就是想要归向耶和华圣殿的山，就如同水要往低处流那么的自然，那么的充满动力，代表怎么样？万民都好想来到耶和华的山。为什么呢？因为第二节他有说，这许多国的民，他们要登耶和华的山，奔雅各神的殿，而且他们是彼此呼朋、哦、这个引伴，不同的国家都在彼此呼吁说，我们来去耶和华圣殿的山。为什么呢？因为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我们也要行他的道路。因为训诲必出于锡安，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这一方面当然是一个预言，讲到在幕后的日子，全世界的人他们都要承认，他们的国家民族文化千百年来所教导他们的根本不是真理，根本没有出路，根本会导向灭亡，而唯有从耶和华所出的真理和救恩的道路才是唯一的盼望。因此他们就在那时候就非常
想要领受，想要完全的明白上帝的教导是什么，所以他们认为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这是一个强烈的对比，因为在第三章前一章的这个场合里面，真先知他责备假先知跟不公不义的领袖完全不遵照耶和华的训诲，在这个逆行道师，然后呢祸国殃民啊，假先知跟坏领袖完全不把神的话当一回事，甚至认为这个耶和华心肠狭窄，见不得我们好，你既帮不了我们使我们强盛，我们用别的方法自己的方法强盛，你还在这边跟我们多言多语，然后挑我们的毛病。因此呢，第四章这边是一个强烈的对比，就是说有一天全世界所有国家民族他们都会承认上帝的训诲何等的宝贵，对比现在弥迦的时代，耶路撒冷的君王跟假先知不把神的话当一回事，成为强烈的对比。第三节他甚至说到末后的日子，在列邦列国里面，这位公平公义的上帝会亲自施行审判，断定是非，甚至是连远方强盛的国他们也无法施行公平公义断定是非，给人间带来真正的好日子，连他们都要承认只有耶和华能够解决这一种乱局，能够为全世界带来真正的和平公义跟怜悯，以至于到末后的日子，全世界所有的民族国家因为接受了耶和华作王，这位公平公义的王作王治理他们，他们都心悦诚服，进入一个太平盛世，以至于不需要再打仗，武器都变成这个耕种的器具，然后呢也不需要再学习作战的军事技巧。第四节说，那时候人人都要坐在自己的葡萄树下和无花果树下，无人惊吓，代表那时候全世界所有的民族国家在上帝的治理之下，人人都要安居乐业。反观弥迦时代的这一些以色列百姓，他们拒绝上帝的训诲，以至于他们需要把这个犁头跟镰刀要把它打造成军事武器，去跟敌人作战，陷入永无止境的战争里面。而且因为他们拒绝上帝的训诲，拒绝依靠上帝，他们自己的百姓也无法在自己的葡萄树下跟无花果树下安居乐业，甚至这些不公不义的百姓跟假先知还利用上帝允许敌人来攻打管教以色列悖逆上帝的这些侵略战争的时候，这些假先知跟假领袖还借此发国难财，把一般老百姓身上仅剩下的财富或是他们的产业一并夺走，人民根本无法安居乐业。第五节，万民各奉己神的名而行，我们却永永远远奉耶和华我们的神的名而遵行。第五节就说到了，到那日就可以看得出来哦，这个万国万民之前都是按照自己的神的名去行事为人，到最后发现没有出路。而我们以色列百姓，我们真的要敬畏神，我们要永永远远奉耶和华我们的神的名而行，到末后的日子就能够证明这是正确的，这个才是真正的公义、公平、安居乐业、和平的幸福。耶和华说，到那日我必聚集瘸腿的，招聚被赶出的和我所惩治的，我必使瘸腿的为余剩之民，使赶到远方的为强盛之民。耶和华要在锡安山作王治理他们，从今直到永远。你这羊群的高台，锡安城的山哪，
从前的权柄，就是耶路撒冷民的国权，必归于你。第四章的第一节谈到的，第一次谈到末后的日子，第四章的第六节第二次谈到到那日。第六节开始谈到了到那日，指的是这些在现在以及不久的将来要被上帝管教惩治的悖逆的百姓，他们仿佛是瘸腿的，是被赶出去的，但上帝要重新把他们聚集起来，把他们招聚起来。第七节，我必使瘸腿的为愚圣之民，使赶到远方的为强盛之民。耶和华要在锡安山作王治理他们，从今直到永远。上帝要再一次复兴他的百姓，给他的百姓有一个愿意悔改的心，上帝就要把他们从被掳之地带回来，招聚起来。上帝对我们的管教不是终极的目的，管教的目的是要使我们悔改归向他，好让上帝可以再一次用他疼爱我们的祝福计划重新来让我们的生命恢复神在我们当中的荣耀。第八节，你这羊群的高台，羊群的高台指的是这个守望的这个高塔，来看有没有野兽来吞吃攻击羊群。锡安城或是锡安女子的山就是锡安山就是耶和华圣殿的山从前的权柄，就是耶路撒冷民的国权，必归于你。代表什么？耶路撒冷的国权有段时间是被夺走的，但神要重新恢复他们的荣耀，因为神要亲自做王来治理他们。现在你为何大声哭嚎呢？疼痛抓住你，仿佛产难的妇人，是因你中间没有君王吗？你的谋士灭亡了吗？锡安的民啊，你要疼痛取劳，仿佛产难的妇人，因为你必从城里出来，住在田野，到巴比伦去，在那里要蒙解救，在那里耶和华必救赎你，脱离仇敌的手。现在有许多国的民聚集攻击你，说愿锡安被玷污，愿我们亲眼见他遭报。他们却不知道耶和华的意念，也不明白他的筹划。他聚集他们，好像把河捆聚到河场一样。第九节其实也是一语双关，没有错。当百姓被神管教的时候，神任凭敌人来欺负攻击他们的时候，他们大声哭嚎，仿佛妇人在生产的时候那一种撕裂心肠的疼痛。那上帝问他们说，你们这么悲惨的疼痛和哭嚎，是因为你们没有君王跟谋士来带领你们，以至于你们灭亡吗？是的，没有错，但也不是。上帝在提醒他们，有一天上帝要重新为你们兴起君王跟谋士，而且你们是在生产，生产过程虽然痛苦不堪疼痛，但是生产结束之后却会孕育出全新的生命，因此是鼓励他们要有盼望。第十节，锡安的民啊，你要疼痛取劳，就是疼痛辛苦，仿佛惨难的妇人，因为你必从城里出来，住在田野，到巴比伦去，到那里要蒙解救，在那里耶和华必救赎你，脱离仇敌的手。现在很像生产的妇人疼痛取劳，现在你们会从城里面被俘虏到巴比伦去，这是出于神的管教，但有一天就在你们被掳之处，神要拯救你们，要救赎你们，脱离敌人的手。这边也非常有意思，因为其实这个时候弥迦的时代，南国犹大所面对的致命的强敌是亚述，但是弥迦这里却说，最后你们会被掳到的地方不是亚述，而是巴比伦。代表什么？代表上帝也会来惩罚亚述的，所以你们不会灭亡于亚述之手。但
如果你们不珍惜悔改的机会，就算你们没有灭于亚述之手，以后你们也会被俘虏到巴比伦去。因此这也是一语双关，一方面说到了上帝在我们愿意悔改的时候，他会救我们脱离亚述的手，但是如果我们仍然不断的硬心悖逆神，就算我们不是亡于亚述之手，也会被俘虏到巴比伦。那这个弥迦书这边讲到巴比伦这样的信息，跟以赛亚书里面讲到有关百姓特别是以赛亚对这个西西家王说，以后你们的后代会被俘虏到巴比伦，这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十一节，现在有许多国的民聚集攻击你，说愿锡安被玷污，因为一直称锡安为女子，愿我们亲眼看见她遭报应。而这许多的国民，十二节，他们却不知道耶和华的意念。这许多攻击聚集来攻击耶和华的国家，他们也不明白耶和华上帝的筹划。耶和华上帝他聚集他们，就是聚集这许多攻击上帝百姓的国民，聚集他们好像把河捆聚到河场一样。什么意思呢？这些国家自以为他们彼此聚集要来吞吃灭亡以色列，但他不知道这都是出于神，神其实只是借他们的手来警告管教上帝的百姓，并不是要任凭上帝的百姓永远灭亡。他们却以为上帝的百姓要永远灭亡被玷污，其实上帝只是把这些仇敌聚集到禾场。那这个禾捆收割起来的庄稼，禾捆被农夫聚集到禾场要做什么呢？锡安的民啊，起来踹鼓吧，我必使你的脚成为铁，使你的蹄成为铜，你必打碎多国的民，将他们的财献于耶和华，将他们的货献于普天下的主。多国的民不知道上帝暂时任凭他们来欺负上帝的百姓，乃是要把他们聚集在一起，好叫有一天上帝的百姓悔改的时候，上帝的百姓要被召聚起来，回到这个禾场，如同回到这个踹鼓场一样，要把这些多国的百姓如同禾捆一样去踹鼓去践踏他们，去制服他们因此那个时候这个多国的民，他们从上帝百姓这边所掠夺的财物就会被夺回来，上帝的百姓要把这些财货、财宝、金钱都要献给耶和华，因为耶和华是普天下的主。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当我们每次看见在末后的日子，世上的万国万民都会这么羡慕、这么稀罕能够从你这里得着真理，因为到那时候他们都会对于自己所信靠多年的神明、偶像、文化、政治、哲学、经济、教育彻底的失望，因为那些都不能带给他们真正的平安、真正的公平、公义，无法使他们的生命安居乐业。在那一天，万国万民都会来归向耶和华，因为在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跟从谁呢？主啊，我们现在常常不知道珍惜你这宝贵的话语，珍惜你这永远的生命，反而常常背逆你，讨你的担忧，甚至惹你的愤怒。求主光照我们，打开我们心中的眼睛，让我们走在神的真道上，不要把自己推向危险的悬崖。求主帮助我们珍惜你的教诲，走你的道路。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愿神赐福大家。淡江教会多年来推动圣经普及化的运动，希望让圣经的真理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我们除了在网络上制作各种的圣经节目，
服务全球的华人教会，现在也在各地开始建立淡江教会教育中心，开设实体的课程，为神的国度培育更多的人才。请立刻上网或在脸书 Facebook 查询淡江教会教育中心，报名各类精彩而实用的课程。就让我们一起装备现在，改变未来。